大家好，我是阿 K， 欢迎来到我的 channel。 今天会和大家分享一下在英国考货柜车的一些资讯，例如怎样考笔试和路试，有些什么的准备和有什么经验可以分享告诉大家。如果你想知道的话就继续看下去了。如果你都想知道更多英国的资讯或者一些旅游资讯的话，就记得订阅这个 channel 啦。学车和考车之前当然要申请学牌，如果你都未知道怎样申请学牌，又或者想知道怎样去做体检的话，就记得去我的 channel 看回这一条影片啦。英国的载货车 Heavy Goods Vehicle 可以分成两种，第一种就是车牌上面写着 C 类的重型货车 Rigid Vehicle， 而第二类就是车牌上面 C 加 E 类的挂接车辆 Articulated Vehicle。 无论你是考哪一种的货车，他们都一样要完成笔试和路试，所以考车的流程首先就是要完成了笔试先，笔试合格了之后就可以找师傅去学车，然后就完成路试。而考试的部分可以分为四个单元，第一个考试单元就是关于理论的，这个单元我们可以分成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就是做选择题，大家需要在一个钟头55分钟里面答100条的选择题，而100条的选择题里面你需要啱到85题或以上才代表合格。而家画面见到的就是类似的考试题目。第二个部分就是考大家的危机意识，在这个考试入面大家需要看19条的影片，除了其中一条影片有两个危机处之外，其余那18条都只是得一个而已，大家要在100分入面拿到67分才为之合格。19条影片都是一些日常的路面片段，当你认为有危机发生的时候就要点击画面去攞分，好像刚刚有架车驶出来的这些情况有机会是一些潜在的危机，不过其实它最后不会形成任何的危险，所以如果你点击了的话都不会有任何的分数。红色圈圈这一个就是真正的危机，如果你越早去按画面的话就可以拿到最高5分，越迟就只是得1分，按错了不会扣分，但如果什么都按一次的话，咁就会成条影片冇分啦。讲完单元一，我哋就可以讲下同样都系笔试嘅单元二，案例分析部分。其实单元一同埋单元二嘅考试，大家可以同步进行，唔使话要考完单元一先至考单元二嘅。这个考试大家需要在一个钟头15分钟入面完成7个的案例分析，而每一个案例都会有6-8条的选择题，而大家需要在50分入面拿到40分才为之合格。画面见到的就是类似的考试题目。当你成功考完单元一和单元二，就可以分别去报考单元三和单元四的考试。咁呢两份考试的成绩只会有效两年，如果你两年内都不考单元三和单元四的话，咁就要重新考过单元一和单元二啦。几经辛苦嚟到第三个单元就是我哋嘅驾驶考试啦。呢一个单元亦都分咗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就是关于泊位嘅，大家需要泊到一个 S 型嘅泊位，同埋如果你系拖头嘅话，亦都要展示到拆架同埋上架嘅步骤。当你完成咗泊位呢一个部分之后，就记得要喺六个月之内完成埋路试嘅部分啦。喺路试嘅部分，考官会叫你做两样嘢，首先就系会问你几条关于安全驾驶嘅问题。亦即是有人讲的 show me tell me 啦，考官会在十几条的题目入面问你几条，例如可能会叫你展示给他看怎样去开雾灯，同埋亦都叫你解释一下几时需要用到它。如果你答不到这一些问题的话，那就不可以继续个考试啦。如果这些问题你都答得到的话，那就会开始一个钟的路试部分啦。在这一个钟头入面，你需要听从考官的指令，然后进行驾驶，其中有10分钟是独立驾驶的部分，考官不会讲任何嘢，咁就旨在测试下你可唔可以做到一啲独立嘅决定，同时又可以安全驾驶。最后就是要完成单元四的考试了，单元三和单元四可以同步进行，不需要说等到三考完了才考四的，整个考试大概需要30分钟。在这段时间入面，考官会就着五大主题问你不同的题目，其实都是想你去展示怎样确保的车可以安全行驶，和怎样去保护你负载了的货物。同之前讲的 show me tell me 有少少似，不过这个考试就会做得更加详细，同埋要你更加清楚每一个步骤是要做啲乜。这个考试需要在100分入面拿到80分，而其中每一个主题的细分都要拿到15分或以上才可以合格。在这条影片大家就会见到模拟的考试情况。Could you select the correct restraining item?
Okay. Which would you use? I would use this piece here. And how would you secure your load? Right. Using the demonstration trolley. Okay. Secure that in there, keeping it nice and firm. To that side. Handle over, watching fingers. Thank you. Secure. This is the security of your vehicle and its contents. On entering your vehicle for the first time, can you show me all of the practical and visual safety checks you'd make before starting the engine, which I'd like you to do? OK, sure thing. Can you tell me what you're doing, Ian, whilst you're doing it, please? My first check is that I'm in neutral. Yeah. And my handbrake is on. Good. Which is correct. Next thing I'm going to do, I'm turning the ignition on. All my lights have come on my dash. I've got plenty of fuel, plenty of oil, and I have a height indicator. 在你成功考到最后一个考试之后，你将会在20日之内就收到张 Driver CPC card。只要你完成到考试，就算在等候这一张卡送来的期间，你都一样可以揸车。一旦你收到咗张卡之后，就记得每一次揸货车的时候都要带住佢啦。如果唔系，就会收50磅的定额罚款。如果呢一张卡你超过20日都收唔到，而你又延迟到3个月之后先至同翻 DVSA 讲嘅话，咁 DVSA 就会收翻你25磅嘅费用。咁所以如果大家收唔到嘅话，就记得尽快要同翻佢哋讲啦。同埋呢一张卡系会自动寄去你车牌登记嘅住址嗰度。咁如果你系搬咗屋或者唔同咗地址，就记得尽快更新翻。如果系因为你冇更新地址而寄失咗嘅话，咁佢哋亦都会收翻你25磅，重新寄过一张卡。俾你报考考试当然要俾钱啦，咁呢一度就系现时最新嘅考试费用，单元一同单元二，大家喺网上报考嘅时候就会俾埋钱噶啦。另外单元四虽然可以自己网上面报考，不过其实好多时候单元三同埋单元四都会系你学车嘅中心或者师傅会帮你去报考嘅，所以好可能呢一啲嘅费用喺你学费嗰度就已经包括咗噶啦。除了考试费用，当你考完晒试之后，你亦都要申请呢一张 Digital Driver Tachograph Card。由于英国对于货柜车司机的工作时间都有很严格的规定，所以申请这一张卡就可以记录大家的资料，例如你的工作时间、你的休息时间等等。所以成功考完所有试之后，你就要在网上用32磅去申请这一张卡了。如果你有打算揸长途车穿州过省去其他的国家的话，那你就要申请这一张的 GHIC 卡，全球健康保险卡了。这一张卡我之前也都有一条影片有介绍过的，如果你想知道的话也都可以看回那一条的影片。而关于找师傅学车要几钱，这一度就其实个范围比较大，通常都由2000多磅至到4000多磅不等的。其中的原因就是看看你是直接找师傅啦，定还是经一些的中介公司去找到一些学车中心，定还是当中的学车时数可能都有长有短，而且也都可能包了的服务也都有不同，可能他们会包了你最后的 practical demonstration test 啦，又或者有机会是包了你如果肥佬了的话再重考的一些费用。那所以其实当中的价钱和包了的服务大家都要问清楚啦。提提大家，无论你报考笔试定还是路试，你都需要在过去12个月之内至少在英国居住了185日先至可以考得到。英国的货柜车而家大部分都是自动波，如果你是本身有棍波车牌的话，你考完之后就无论棍波和自动波都可以揸得到。但如果你本身只是得自动波车牌去考货柜车的话，那你考完都只是可以揸自动波的货柜车。另外政府亦都规定了每5年就要接受35小时的培训，还有亦都要每5年就逐一次牌，但如果你是65岁或以上的话就要每年逐一次了。而且逐牌的时候，如果你是45岁或以上的话，除了要填写申请表之外，亦都要做埋体检。最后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究竟 K 先生当阵时是怎样去考试的。 DVSA 就会建议大家将这3本书看晒它，那你就
可以完成到 MC 题嘅啦。绿色嘅嗰一本喺官方网站都可以有电子版本下载，而其余嗰两本咧就可以喺书店或者 Amazon 上面都可以买得到嘅。而 K 先生咧，其实佢主要净系睇咗紫色嗰本啫，因为其实佢话嗰一本都已经足够啦。而且呢一本书嘅后面亦都有一啲练习题俾大家做下，可以帮到大家去考试。如果仲想做多啲练习题嘅话，其实喺 App Store 嗰度都有好多嘅程式可以下载去做嘅。咁而 K 先生亦都下载咗呢一个，咁佢就话其实主要净系得两个免费嘅练习可以做得到，咁之后都要俾钱，咁佢就冇再俾钱去做啦。最后亦都可以一 tick pass 就考到理论考试啦。至于睇边去揾危机处嘅呢一份试卷，大家亦都可以喺 Google 嗰度揾翻 Hazard Perception， 咁就可以揾到一啲网上嘅免费练习做下，有部分嘅影片系可以免费提供俾大家嘅，咁当然亦都有一啲系要俾钱先至睇得到，咁但系利用呢一啲免费嘅资源，其实亦都可以练习下揿掣嘅时间啦，亦都可以留意下呢啲片段原来可以有咩危机，咁所以大家就记得善用呢啲嘅免费资源啦。至于考试嘅部分 ，K 先生本身喺香港都冇考过，咁但系佢其实都有十几年嘅私家车同埋电单车经验，无论左踏啊、右踏或者雪地，其实都揸过。但佢都话揸货柜车就等同于重新学车一样，因为始终架车大咗，要转弯嘅时候偷几多嘅位，其实都唔知道。又或者泊位嘅时候，其实扭踏嘅原理亦都有少少唔一样。所以上堂之外，佢亦都喺屋企试下玩一啲货柜车嘅游戏，理解个车头同埋尾架。在扭踏的时候他们互相牵引的那个方向有什么不同，虽然跟真实揸车点都很不一样，不过有一些原理也都可以在游戏里面参透得到，而且考试的压力都不小，当玩下游戏轻松下都好。至于揸车前的 Show Me Tell Me 的考试，其实官方网页那里已经有齐晒所有会考的题目，所以大家只需要去回官方网页那里，然后打翻开份文件，你就可以见得到所有会问的题目是什么内容啦，咁然后佢亦都会教你少少关于要作答的技巧或者重点在哪一度嘅，所以记得考老师之前亦都要开呢份文件望下啦。好多朋友仔都担心究竟呢个考试难不难，又或者如果英文不好究竟考不考到呢个试，咁如果客观啲嚟睇嘅话，呢一个考试一直以嚟嘅合格率都系得五成几，唔超过六成嘅，始终佢合格分数嘅要求都几高，所以就算冇语言障碍都一定有它的难度。至于英文的问题，其实 K 先生都不是说特别好，不过大家可以看看究竟看不看得明书里面的内容，又或者大家可以找多些 HGV 模拟考试的片段，测试一下自己听不听得明对方讲的问题，也都可以开 Show Me Tell Me 的那些问题，试一下自己可不可以用英文去作答，那就直接知道自己适不适合去考这个考试了。希望这条影片可以帮到大家，祝大家考试顺利。如果喜欢这条影片的话，记得赞好、留言、分享，同埋记得订阅这个 channel， 同埋揿埋个钟仔。多谢你的收睇，我哋下条片再见啦，拜拜。